来几个人，把双手扶上，快打开，慢点，快把双手扶下来，小心啊，这样轻点，走，往里走。哎，你们两个把他抬到柴房去。给他点吃的，别饿死。王妃是嫁出去的女儿，那这么看来，他们就是冲大王您来的。光烈，你兄妹二人立刻去徽州来宁朔的路上，严查所有陌生的商队。属下领命。大王，不知道您想过没有，王妃已经失踪三日了，京城内应该早已得到了这个消息，可他们明知道王妃失踪，那个徐庶依然定下了七十绝品。好好招待那个徐寿。好好招待他。是是。三皇子殿下，苏锦儿到。锦儿，外面风雪这么大，你怎么来了？三皇子殿下，我求你救救王妃吧。阿武怎么了？王妃被劫持了。劫持？锦儿与王妃住在徽州，从来没有跟任何人结过怨。出事以后，整个徽州城全部都找遍了，就是找不到王妃。锦儿现在也是没有办法了，所以才一个人来到皇陵找三皇子殿下。走，我与你一同去徽州。三皇子殿下不可，殿下守皇陵乃是为母谢罪，擅自离开必受罪责，此事丞相和豫章王定会管的。难道要我眼见阿武身处险境而无所作为吗？三皇子殿下，这样会落人口实的，恕我直言，谢家已经倒了，你在朝中已没了依靠，且现在皇陵有重兵把守，如何出得去？我答应过阿武会永远守护他，就算受到再多的责罚。主人，外面天寒地冻，你披件衣服吧。走吧。